折腾了半天，就为了一个必赢的局面，你觉得我阿良有这么无聊吗？年轻土地细细咀嚼着这句话，再次看向名叫陈平安的少年，既有羡慕，也有怜悯。片刻之后，一道足以撼动山岳的剑气白虹冲天而起，年轻土地吓得一屁股摔坐在地上。斗笠汉子的身影瞬间从拱桥形状的绿竹竿上消失，来到齐墩山高空，腰间绿鞘竹刀迅猛发出，将白虹一刀斩断，不让其继续升空而去。又片刻之后，阿良坐回那棵尚未绷直的竹竿上，随手丢掉了那柄普通材质的破烂竹刀，虽未折断，整把刀的刀身却已破烂不堪。黑蛇往齐墩山密林深处疯狂逃窜。少年身前不远处，那条毫无征兆向前扑杀他的白蟒，此时此刻已经失去了整颗头颅，露出血肉模糊的残断脖颈，触目惊心，惨绝人寰。陈平安脸色平静，咧了咧嘴，眼神如当初小象击杀云霞山蔡金简，如出一辙。阿良忍住笑意，摘下腰间小葫芦，狠狠地灌了口酒，低声笑道：有点意思了。那颗绿竹猛然绷直，原来是阿良跳落地面，伸手将那位齐墩山土地爷拉起身来，啧啧笑道：我的毒品不好，可是你的赌运很好啊。年轻土地脸色雪白，愁眉不展，虽说劫后余生总算保住了仅剩的半片竹林，可当他看到远处那条头颅被崩掉的白蟒，年轻土地不由得百感交集。数百年来毗邻为居，虽是恶邻，摩擦不断，但大体上还算相安无事，最少从未有过生死搏杀。今天蛇蟒本该即将踏上了修行的阳关大道，偏偏在这种时候被人以灵力剑气炸碎头颅，带给他的震撼力之大可想而知。年轻土地叹息一声，颓然作揖，轻声说：就如前辈所认为的，我这般市侩小人是三天不打上房揭瓦的低贱性子，不过如今委实是一顿揍就饱了，还望阿良前辈可怜可怜小人，实在是吓破胆子了，再无半点心气儿。接下来阿良前辈只管发话，小人一定照办。阿良没有故弄玄虚，低头看了眼空落落的绿竹刀鞘，点了点头说：你啊，拣选一根好点的老竹，我要换一把竹刀，就当是你的朋友赠礼了。再就是这么多莫名其妙掉在地上的竹子，老大一堆，浪费了总归不好啊。土地爷未播，嘴角抽搐，只敢在心中付费：阿良前辈，你这叫丧尽天良啊，阿良你大爷的良啊。阿良揉了揉下巴：我那朋友做了笔亏本的买卖，间接帮你赢下了半片竹林，做人要厚道，有恩就要报恩，你意下如何呀？魏博苦笑一声：理当如此，天经地义。陈平安拿着半截柴刀跑去白蟒尸体那边，砍下了仅剩一只飞翅，晶莹剔透，与人手臂等长，摸在手里啊，冰凉如雪，日光照耀下不断地闪现出一阵阵流光溢彩。阿良之前闲聊说过，这头白蟒身上最值钱的物件除了蛇胆便是飞翅，价值连城，而且呀，有价无市。其余的什么蟒皮呀、筋骨啊等物，虽然也稀很值钱，但比起前两者的珍贵程度，天壤之别。
陈平安将柴刀记挂在腰间，一路小跑就跑向竹林，结果看到年轻土地正在弯腰半蹲，双手将一颗绿竹倒拔而出，地底下碧青色的竹鞭盘根交错，牵一发而动全身，随着绿竹被拔出泥地，附近土壤纷纷被竹鞭牵带着建设而起。看到杀人越货金腰带的草鞋少年后，满头大汗的年轻土地下意识地咽了口口水，然后他将怀抱绿竹轻轻地放回土中，低头四处张望，最后选中了一段粗如稚童手臂的幽绿竹鞭，叹了口气，抬头望向陈平安，笑容牵强地问，能不能把竹刀借我一用呢？陈平安走近，将半截柴刀递给年轻土地，后者手握柴刀，深呼吸一口气，砍下那截竹鞭后递给阿良。阿良摇头笑道，你啊，依照我之前的竹刀的样式做一把，回头离开齐墩山边界的时候，连同那头白驴一起给我就是了。魏博自然不敢不答应啊，之后把柴刀还给陈平安的时候，由衷的感慨，好锋利的刀刃。陈平安接过柴刀想了想，你想要的话我可以送给你，反正这半截柴刀不适合开山带路，我拿着也没什么大用处。魏博干笑，君子不夺人所好。阿良笑呵呵地说，想要又不好意思白要，那可以买嘛，童叟无欺，公平买卖，对不对啊？魏波一脸的恍然大悟，站起身后搓掉手上泥土，对陈平安笑着说，若是经常进山的山民樵夫就会知道，如果一座竹林那么过于茂密，反而不利于竹子的生长，疏密得当，竹林才能壮大，所以必须砍掉一些，而且这片竹林真正值钱的部分在地下与山根相连的竹鞭，而不在地上的竹竿，方才便趁此机会跟阿良前辈借了竹刀一用，砍下了一些多余的竹竿，原本想着是搭建一座小竹楼，作为休闲时分的休息赏景之用。这年轻土地啊，越说越顺畅，现在阿良前辈的竹刀被我给砍坏了，说来惭愧，我从第一眼看到起就垂涎你手中半截柴刀，要不然我竹刀也做，竹楼呢依旧搭建，回头竹刀可以早早的交给阿良，只是小竹楼恐怕会晚一些才能落成，到时候黑蛇前往龙泉县落魄山的时候，我会一并随行，即使避免他一路北去惹出什么麻烦，同时也可以让他驮着这些竹子，我到了落魄山后便找一处山清水秀风景宜人的地方为你搭建竹楼。陈平安望向阿良，斗笠汉子笑着解释，竹海洞天有十棵最重要的仙竹，竹有十德，仙竹与之对应，这片竹子的老祖宗是其中奋勇竹的子嗣，此处竹林的这些徒子徒孙也沾了些光，若是搭建成一栋竹楼，常年身处其中修行打坐，对于纯粹武夫或是兵家修士都有大益处。魏博连忙附和，对对对对对，此处竹林呢，皆是那棵奋勇仙竹的子嗣。史书记载，兵威已振，譬如破竹，数节之后迎刃而解，暗合此意，故而在竹楼之内修行，必然极其滋养魂魄。陈平安正要说话，阿良快步上前，搂住少年肩膀，就往这竹林外走去。盛情难却，客随主便，走了走了。陈平安小声地说，柴刀还没给人家。阿良大大咧咧地说，回头连背篓里那半截刀刃一并给他。之后这位斗笠汉子不忘回头提醒，那颗尚未成型的白蟒之胆就不要了，鲜血淋漓的太吓人，连同蟒肉啊一并交给黑蛇吞食就是了，如此一来哪怕没了一对飞翅，依然能够让他增长两三百年的修为，就当是我们的诚意，记得啊，他要到了落魄山落脚后
老老实实的修行才行。最后，阿良伸手凌空虚点，指了指失魂落魄的年轻土地，好自为之。